今日学院落成，望诸生以救死扶伤、为人民服务为己任，刻苦学习医术，争当时代先锋。救死扶伤，为人民服务；救死扶伤，为人民服务。今日，我会将我所有的医学研究成果献给国家。啊！苏院士，看这里，笑一笑。我炸死你！老师小心！老师，我带你走。别管我，把饲料带走，绝对不能落入敌人手中，知道吗？走。老师，我不会抛下你的。安儿，听老师说，是老师最得意的学生，以后学院就要靠你了，知道吗？走，走。老师。这是在哪儿？不是死了吗？怎么会是60年后？他不会是装傻了吧？本来就蠢，这下更蠢了。姐姐，你一入学就毁了校史墙，这要是被院长知道，你应该会被退学吧？你以为你妈死了，再靠着吊车尾的成绩混进医学院，就能让爸接你回苏家了吗？做梦！你就该烂在乡下，一辈子都别想出来。我穿越了，穿越成了60年后被苏家养在乡下的真千金，还成了医学院里最废柴的学渣新生。你识相的话，就自己滚出学院。站住！刚刚是你推的我。是又怎么样？你一个废物加怂货，难道还想打我不成？谁给你的胆子，敢这样跟我说话？你竟然在学院动手！我这就去找校长主持公道。校长，就算他来了，也得毕恭毕敬的在我面前端茶倒水。你是疯了吧？咱们校长就连失手都要对他毕恭毕敬的，他算什么东西啊？居然想让校长给他端茶倒水，邪魔呀！这草包以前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，今日怎么像换了一个人似的？校规第3条，但凡欺压同学、破坏团结者，当领10大主板；如若再犯，开除学籍。打主板都多少年前的老校规了，谁还遵守那些老掉牙的东西？果然是从山里来的草包，一股子陈腐玉酸味。没想到我亲手创立的医学院，如今竟成了这般沦落。安儿，当年你是怎么答应我的？我爸的病情到现在不能再拖了，限令你在10日之内拿出一个有效的治疗方案。是。院长来了，完了，这校史墙可是老校长亲自撰写的，要是被院长发现了，我们肯定得被开除。闭嘴！这校史墙分明是苏曼青弄坏了，关我们什么事？华国徽章。老师，这徽章可是华国对您的至高荣誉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安儿，这枚徽章不仅是荣誉，更是责任。它承载着医学院的未来，也是寄托着国家对科研人员的期待。你敢接吗？敢。学生定将这枚徽章的精神代代相传，为国家、为人民扛起责任，绝不辜负老师的厚望。华国徽章怎么会在他的身上？难道他是安儿的后代，我的徒孙？谁干的？站出来！院长，是苏曼青撞坏了校史墙，他还口出狂言，说就算校长来了，都得给他端茶倒水，
毕恭毕敬，他分明是在侮辱校长，侮辱整个学院啊！放肆！毁坏校史，恶意伤人，公然侮辱校长，记过一次，通报批评。连明辨是非的能力都没有，你这校长的位置还是趁早退位让贤。你敢这么跟我说话，就不怕我开除你吗？堂堂医学圣地，悬壶济世之所，被你们搞得乌烟瘴气，恃强凌弱，颠倒黑白，李安国是死的吗？住嘴！老校长的名讳是你能叫的吗？苏曼青，你自己找死，别拉上我们苏家。全校谁不知道校长积劳成疾，正在国外接受治疗，整个学院的专家教授都在想办法，你竟还敢当众诅咒校长死？你说安儿生病了？苏家，就是最近想跟我们学院合作医疗项目的苏家。是，看来苏家生的女儿天资聪慧，我们这个乌烟瘴气的学院怕是容不下了。院长息怒，苏曼青她从小在山里长大，缺乏教养，但我们苏家已经和她断绝关系了，她的所作所为与我们苏家毫无关系，还请院长明鉴啊！于我而言不过昨日，但对安儿来说，却是真真切切走过了60载的光阴。现在的他，又怎么还有精力管理学院？济世医学院好歹曾经也是国内最顶级的医学院，现如今竟连自己校长的命都救不了，我看未免也太无能了。你，苏曼青，你闭嘴！各位专家教授，就算再不行，也比你强。你是说他们当真不行？不是教授，我没说你们不行。院长，不好了！刚刚国外医院紧急通知，说老校长病情加重，已经陷入深度昏迷了。你的账，我以后再跟你算。哼！你疯了！国内外多少权威专家都束手无策，院长愁得头发都白了。你一个废材，还敢在这里大言不惭？对于你们这些坐井观天、徒有其表的庸才来说，这病确实有些难懂。你说谁废物呢？你说谁庸才呢？你给我站住！小薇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被他气得胃疼。我包里有我爸给我买的进口药，快拿给我。怎么一股子怪味？难喝死了！洛康新叶，老师，成了。不错，这药效很好。这蟑螂虽然看着让人恶心，没想到身体里的提取液还能促进组织再生。万物皆可入药，只要能治病救人，就有价值。我小薇，他在你头上！那你快帮我拿走啊！我不敢。苏曼青，你一个从山里出来的乡巴佬，肯定不怕这东西，快帮我拿走的！你是在求我吗？对，我求你，快把我打死吧！打死？这可是入药的好东西啊！你这乡巴佬果然没见识，蟑螂携带菌粒霍乱病菌，还有寄生虫卵，怎么可能入药？真不知道你是怎么考上医学院，恶心死了！就是，小薇可是年级前10，总比你这吊车尾知道的多。啊？可是你刚刚喝的东西就有它的提取液，怎么治好了病就嫌它恶心了？我喝的可是进口药，是我爸从国外带回来的，怎么可能有蟑螂这种肮脏的东西？哦，蟑螂确实能够入药，这是60年前学校创始人苏教授发现的。怎么可能？我不信！
这上面不是有成分表吗？自己去看一下不就知道了。米粥蟑螂提取液，小薇，这好像还真是。我竟然喝了蟑螂汁！老师，您这是心悸失眠、食欲不振，我怀疑您有心肌出血的前兆。你怎么知道？医生说我心肌缺血。哟，这不是我们班那位山沟沟里爬出来的贫困生吗？这次多亏了你，抢走了我的倒数第一，否则又要被我爸给揍一顿。谢了。目无师长，迟到散漫，现在学校就这样风气吗？给老师道歉。什么？我说给老师道歉。啊，天浩同学肯定不是故意的。这位同学，学校追我的人这么多，你以为这样就能吸引我的注意吗？浩哥，听说他上学要翻过3座山，还要徒步10几公里啊，就指着盼让你这颗金翅变凤凰了。虽然你长得不错，但我还是很有原则的。我说最后一次，给老师道歉。知道我是谁吗？你信不信我一句话就能让你滚出学校？浩哥，你怎么了？浩哥，你没事吧？我管你是谁，我说了，给老师道歉。给我按住这个疯女人！给我上啊！我的手啊！我一想到我就被绞碎了，要痛啊！我去！尊师重道是每个学生的基本礼仪，你父亲没教过你吗？给老师道歉。对不起。没听见。对不起。我没事。如果让我再见到你不尊重师长，我不介意替你的父亲管教你。你等着，咱们事儿没完。李天浩可是校长孙子，同学你摊上事儿了。安儿的孙子，没想到安儿如此温文尔雅，生出来的后代一个不如一个。老爷，太老爷执意要回国，说人死要落叶归根，死也要死在医学院里。爸，我一定会想到办法救您的，等我。老师，对不起，辜负了您的希望。请进。又是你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没有人告诉过你这是学院的禁地吗？走进来的。你，这个实验室是爸和师祖的秘密基地，他是怎么知道密码的？你在配置还阳丹。你怎么知道还阳丹？
院长不好了，老教授突然休克了。爸，带我去，我能救他。破坏校史墙的事我还没跟你算账，要是耽误了我父亲的病情，我饶不了你。赶紧给我出去！玄冰参、赤血藤、忘忧草、九节菖蒲。还阳丹的配方是师祖和父亲的心血，从来不外传，就连我这个儿子都不知道。你究竟是谁？有时间在这里和我掰扯，还不如带我去见你父亲。等他醒了，就知道我是谁了。这边请。强心剂1毫克，静脉注射，准备电击。老太爷，老太爷，都给我住手！你们是要杀了他吗？李院长，这是急救重地，你怎么能带一个学生进来呢？是我让他来给爸看病的。简直荒谬！你一个还没毕业的学生逞什么能？这丫头既然知道还阳丹的配方，定不是个简单的人，难不成是父亲旧时的后人？事已至此，倒不如让他试一试。气血亏空，五脏俱损，还用西药给他强行治疗心脉，你们是要杀了他吗？干什么？这是救命的药，快按住他！我看谁敢过来！连最基本的虚波受补都不懂，这就是你们所谓的权威专家、医学教授吗？这气势怎么这么像老校长？还不赶紧去把还阳丹拿过来！院长可是医学界有头有脸的人物，岂能容你一个学生这样使唤？苏同学，这是我刚配制好的还阳丹。院长，你……奇怪，我竟然对一个学生言听计从，好像本该如此一样。往后还是差了3周，时间来不及了，你给他施针。这不行，还阳丹药性霸烈，必须配合手掌还魂针法才能发挥它的药性。可是针法，除了学院的创始人苏院士之外，只有老校长才会。阿尔没有教过你吗？父亲教过我，但是我始终没有达到他的要求，差之毫厘，失之千里。还魂针的针法不能有一丝的偏差，否则经脉逆行，重则当场毙命。荒唐！李院长，让一个学生用还阳丹已经够离谱了，现在又让你一个未出师的人来施针，这岂不是要老校长的命吗？他不行，那你们来吗？除了老校长，根本没有人有10足的把握。万一有个好歹，我们可负不起这个责任。生死关头，竟无一人有胆魄接下此针。若不是这个身体太弱，不能消耗太多精力，我也不用跟他们周旋。你还记得你父亲教你的第一课吗？记得，医者当有破釜沉舟之勇，哪怕只有1/1000的希望，也要全力以赴，为病人搏一线的生机。那你还在犹豫什么？若你身为他的儿子都不敢下针的话，那还有谁能救他？再不下针，他就咽气了。院长，血压60到40，血氧已经降到85%了。好，我来。院长，院长，听我指令，第一针，神庭穴，入3分，捻7转。这是我爸教我的9转还魂针的口诀，你怎么知道？相信我。李世民，你会后悔的。神庭属督脉，通脑窍。进针3分后，需捻7转，提插3次。来不及了，针已入穴，现在只能行针到底，才能破局求生。我知道了，你故意纵容一个学生给校长治病，是不是想趁机害死他，然后你就能借机上位了？就是，你父亲还没咽气呢，你就着急篡位，简直是大逆不道啊！出去！我爷爷病危了，现在怎么样了？啊！一个杵在这干什么？还不赶紧救我爷爷！不是我不想救，是你爸把我们赶出来。他竟然把校长的命交给一个乳臭未干的女学生。女学生。第二针，百会穴，入5分，捻9转。黄金救援时间就5分钟，现在已经过去4分钟了，让我们进去还有的救啊！我爸怎么会无缘无故相信一个女学生啊？我把话放这了，要是那女学生能把校长救回来，我从此退出医学界，再也不为医。我爸这么做，一定有他的道理。对了，那个女生叫怎么名字？我知道，她就是早上毁了校史墙那个同学，叫苏曼青。什么？苏曼青？一个倒数第1年级的学渣，挂科的废物连我都不如，他敢救我爷爷？
第8针，膻中穴，直刺1寸。爸！苏曼青，你个废物，敢害我爷爷！都不许过来！苏同学，我爸的心跳怎么停了？别慌，最后1针，涌泉穴，入7分，捻12转。你还在等什么？你是医生，床上是你爸。院长心跳恢复了，脸色也红润起来了，成功了。虽然李安国的学生无能，但后代还算是孝顺。啊！爷爷怎么还没醒过来？之前的事情还没找你算账，你个废柴，要是不懂装懂害了我爷爷，我肯定不会放过你的。聒噪！老校长醒了。安儿，老师是你吗？苏同学，我爸怎么又晕过去了？苏曼青，你对我爷做了什么？急什么？他久病不治，自然需要时间去恢复。按照我的方子调理，3日之后自然会苏醒。3天，谁知道你是不是在拖延时间？万一校长出个好歹，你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那你们有什么更好的方法吗？若是不信的话，可以去号一下脉。堂堂专家教授，该不会连脉的好坏都分不清吧？我来。这简直就是医学奇迹！校长的脉象沉着有力，没想到这9转还魂针竟有如此奇效。李院长，你的还魂针法真的得到了真传，老院长真的后继有人了。这多亏苏同学的提点。那要是3日后爷爷没醒过来怎么办？3日之后，安儿若是醒不过来，我苏曼青任凭你们处置。但是他如果醒过来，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好，到时候你可别后悔。阿明，给我准备一间安静的房间，方便给安儿随时看病。2楼有一间上好的客房，刘叔，你带苏小姐去。不必了，把金雅阁收拾出来就行了。金雅阁？那可是我祖师奶的房间，爷爷从不让人进的。对，我就是要那个房间。让他住，无妨。爸，好孩子。爸，怎么回事？竟然对一个学生卑躬屈膝的。我也不知道，被他夸一句，心里还挺高兴。对呀，院长，现在校长还没有醒，我们不能被一个学生牵着鼻子走，万一他别有用心，害了校长怎么办？我心里边有数，你去查一下他的底细，越快越好。是。时代进步飞快，以前的治疗方法也该更新改进了。这些年学院落寞，大概也是因为跟不上时代。这些年辛苦你了。倒数第1的学渣还装模作样的看专业书，还是英文原版，你看得懂吗？自己不懂，就以为所有人都不懂。李少爷这么闲，是过来挨骂的吗？我来找你是因为3天已经过去了，我爷爷怎么还没醒啊？急什么？天黑之前，他一定会醒。切！我知道。你喜欢我，又不好意思承认，于是就用这种方式来吸引你的注意。
看在你这么努力的份上，本少爷勉为其难，让你做我的女朋友。不尊师长，忤逆不道。学生的任务就是把书读好。你爷爷16岁的时候就已经在战地医院拿手术刀了，你呢？你装什么啊？你伺候爷爷讨好我爸，不就是看上我了吗？谁讨好谁还不一定呢。苏小姐，这是上月我去西周时，特意从老茶农手里边求来的，明前头彩，1年只出3斤。你尝尝看，喜不喜欢？我爸居然在苏曼青面前做小伏低，这剧本不对吧？不错。哦，对了，听说您住的比较远，每天要徒步10几公里上学，这是最新款的保时捷，就当是照顾老爷子的报酬。我不会开车。爸，你是不是中邪了？我求了你半年多，你都没给我买，你就这么水灵灵的送给他了？科考试不及格，开什么车啊？想开车请啊！从今天起，你每天负责送苏小姐上下学。我凭什么？凭什么？让你送你就送，废话。都说男人爱女人的方式就是花钱，难道苏曼青的目标不是我？是我爸？想当我后妈？有些人的眼光真是独特，放着年轻有为的帅哥不选，偏偏看上我爸那个糟老头子了。看上他，难道是指还魂针法？阿明比你稳重，比你靠谱，至今为止只有他学会了还魂针，这医学院的重任自然只有他可以担当。你若是学会了还魂针法，我也不介意给你这个机会。哼，终于承认了是吧？你就是奔着我爸来的。我告诉你，就算你进了我家门，你也休让我叫你一声后妈。脑子不清醒，去冷静一下，别在这倒反天罡。苏曼青，你给我等着，我现在就叫我爸给你赶出去。陈小姐，请坐。刘管家，这位小姐是？啊，这位是苏小姐，是老爷请来照顾老太爷的，还特意叮嘱我们，对她要当正经主子一样伺候，半点马虎不得。哦，对了，阿明前2天说要把这镯子拿去保养，他人呢？这是夫人的镯子吧？没想到夫人去世10几年，老爷对她还是放不下。还好这些年有你在老爷身边照顾。你先坐，我去请老爷下来。苏小姐，我很能理解年轻的女孩子对有钱又有权的男人难免会心生倾慕，但是我奉劝你一句，不是你的东西，最好还是别碰。你是？我是阿明的秘书。原来是阿明秘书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他的妻子。不过秘书对老板的私生活这么关心，倒是让我开了眼。还是说，你已经习惯了以秘书的身份做一些见不得人的勾当？说什么东西？你说，要是阿明知道了你的心思，还会将你留在身边吗？你们在干什么？苏小姐，我都说了，那镯子是夫人的，不能给你。我都说了，那镯子是夫人的，不能给你。苏曼青，你知道那镯子是我妈留给我的唯一遗物吗？你竟然敢砸了它！眼睛不好就去治，这镯子明明从他手中摔出去的。不是的，阿明，我已经跟苏小姐说了，那镯子是夫人的，
可是他还是要抢。你先回去吧，这里我来处理。阿明，你也不相信我吗？苏小姐，我自认为我们李家待你不薄，你为什么砸坏我夫人的镯子？你知道她对我和阿浩有多重要吗？我说了，不是我，斯人已逝，你为何沉溺于过去，如此感情用事，是非不分？以后怎能担得起医学院的重担？学院的事还轮不到你一个小丫头片子来做主。3天期限已到，我爸还没醒，你也是时候该离开了。老太爷，老太爷，您醒了，老太爷。我昏迷前拔的是死脉，怎么会是这样？哦，对了，是一个学生，他指导了老爷使用了还魂针法，才将您从死门关拉了回来。这还魂针只有我和老师才会呀，一个学生怎么会？老师是你吗？他在哪里？快，带我去见他呀！我说了，他今天一定会醒。院长，我已经查清楚了，苏曼青这18年来一直养在乡下，跟老校长没有一点交集，父母祖辈也都不是校长的旧识。爸，现在证据确凿，他就是个彻头彻尾的骗子，还不把他赶走？苏曼青，从今天起，你已经被学院正式除名了，现在，立刻，马上滚出李家！现在就把你东西全部都给扔出去！不用你们赶，我自己会走。本来我想着你虽然资质平庸了些，但学院交给你打理也无妨。现在看来，是我看走眼了。等等，啊！你怎么变得这么老了？安儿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小名？自从师父去世后，就再也没有人叫过我了。安儿，我就是你师父。小孩儿，不要开这种玩笑。安儿，你还记得当年师父跟你说的话吗？你家在哪儿？我送你回去。我没有家了。那从今天开始，我家就是你家，我就是你的家人，一师一母。你可愿意？我家就是你家，我就是你的家人，一师一母。可您答应我，要当我一辈子家人的，你为什么抛下我？对不起，是老师失言了。这些年，你一个人也很害怕吧？没事了。爷爷，爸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跪下！爸，都跪下！学生，拜见老师。老师。安儿，
怎么变得这么老了？安儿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小名？自从师父去世后，就再也没有人叫过我了。安儿，我就是你师父。小孩儿，不要开这种玩笑。安儿，你还记得当年师父跟你说的话吗？没爹没娘的，你想来当苏院士的学生，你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配不配？住手！都自觉去领10大主板。是。你家在哪儿？我送你回去。我没有家了。那从今天开始，我家就是你家，我就是你的家人，一师一母。你可愿意？我家就是你家，我就是你的家人，一师一母。可您答应我，要当我一辈子家人的，你为什么抛下我？啊，对不起，是老师失言了。这些年，你一个人也很害怕吧？没事了。爷爷，爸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跪下！爸，都跪下！学生，拜见老师。老师，安儿，你大病还没痊愈，来，快起来。爷爷是不是病糊涂了？苏婉清还没我大呢，竟然叫他老师。你爷爷刚醒过来，先顺着他的意思。刚刚你们是谁说要把他轰出去的？爸，您刚醒过来，身体还没恢复，要不然再想想，这老师是不是认错了呀？我还没有老眼昏花到那种地步，他就是我的老师，今后我家就是他的家，你们谁再敢让他走，你们自己先出去。爷爷，你可别被这个骗子给糊弄了，他先是勾引我爸，又觊觎医学院，现在又在骗你说是你老师，这样爱慕虚荣的女人，你怎么能让她住在家里呢？你个大逆不道的东西！闭嘴！爷爷，你打我！安儿，对长辈出言不逊，你觉得该如何处置？回老师的话，当然是打主板。来呀，把师训池请出来。苏曼青，你跟我一样大，你算哪门子长辈啊？我问你，他是我的老师，你又是我的孙子，你应该怎么称呼他呀？祖师奶。哎，爸，你若是不忍心，你也可以替他挨打。师祖请。把手伸出来。臭小子，你把手给我伸出来！这个打你目无尊长，不识礼数；这个打你口无遮拦，辱我清白；这个打你执迷不悟，不知悔改。苏曼青，你凭什么打我？你真以为你是我祖师奶？老师，您千万不要手下留情，您实在下不了手的话，那我来打。好，这样也对你恢复有帮助。爷爷，你是不是上了年纪，老眼昏花了？竟然把一个学生当老师，说出去又不怕人笑话。臭小子，你把手伸出来！让你不尊神容道，
我叫你！呸！我说你还敢把手抽回去？把手给我拿出来！哎呀！啊！爷爷！我叫你躲！叫你躲！老师，您请坐。啊，老师啊，这些全都是我亲手做的，全都是您最爱吃的。来。安儿还是以前的味道，只是你现在大病初愈，可不能如此辛劳啊。老师，您是不是嫌弃我年龄大了，伺候不好您呀？我就是担心你。来，老师啊，喜欢吃就多吃点啊。好。我去学校了，站住！待会儿把老师送学校去。我刚好老爸送了他辆车，过过手瘾也好。是，我一定安全把祖师奶送到学校，这才像话。怎么样，够炫酷吧？这可是全球限量款，今儿带你兜一圈开开眼。阿明眼光怎么这么差？花里胡哨的，我不要。这你都不喜欢？不喜欢你给我呀。我喜欢。你该不会让本少爷开这么破的车送你去学校吧？好歹我也是个富二代，太丢份了，我可不去。去。这年头还有人开这种古董车来学校，怕不是从废品站捡的吧？别这么说，说不定人家是复古风爱好者，以为人人都有李天昊这样的家世，天天开好车啊。是啊，可惜李大少追了小薇这么久，小薇都没答应，要不然天天都有豪车接送了。到了，快下车。帮我开门。这车是李大少的，他怎么跟苏曼青一块来了？他不是最喜欢小薇你的吗？苏曼青，是不是只要是我的东西你都要抢？给我等着！去把车停了。好嘞，祖师奶。还有，从今天开始，把你这玩意儿给我染回去。学生就要有学生的样子。头可断，血可流，发型不能动。愿赌服输，你可别忘了答应我的事。浩哥，今天怎么开这种老掉牙的破车来学校？这不符合您的身份啊！难不成传言是真的？医学院真的遇到了什么财政危机？什么财政危机？限量版豪车开腻了，偶尔也要换换口味吧。我祖师奶说了，这车低调奢华有内涵，大人物才开这样的车，懂不懂？祖师奶是谁啊？还有，你今天怎么跟苏曼青一起来学校？你俩不是不对付吗？我，要不要我们把苏曼青约出来，教训他一下？然后，我警告你们啊，别动他一根手指头，以后他说什么就是什么，别招惹他。是。阿明，最近龙头制药企业吴天明一直在跟我们作对，他截断了我们所有的客户。这件事情先不要跟爸爸说，他大病初愈，受不了刺激。是。师祖，这丫头砸了镯子还没被开除，难不成她在阿明心里的位置已经超越了他前妻？我想借一下济世医典，结合现在的情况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可以改进的地方。济世医典，这是我们学校创始人苏院士亲笔著作的孤本，岂是你个外人说借就能借的？让你拿你就拿，哪那么多废话？年代久远，
有些字迹可能已经模糊不清了。无妨。这本医典平时阿明都不让人碰，今天竟然肯借给你。阿明，毒蛇是人，从不先露獠牙，就像这个医典里面的七步蛇一样，最喜欢伪装成无害的藤蔓，趁不注意的时候，给你背后沉重一击，你可要小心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还有个会要开，要不您在这慢慢看。哎，有什么需要的话，尽管吩咐。有心了。哎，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雷厉风行的医学泰斗李正明吗？苏满清，浩哥被人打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浩哥之前得罪了隔壁这小老大，现在被他们围起来了。你快跟我走吧，再不去就被打死了。苏曼青，这可是院长最宝贝的东西，这次我看你怎么解释。啊！你在装呀？小朋友，服不服啊？啊！我爸可是医学院院长，我爷爷可是为华国立过功的院士，敢动我，我的家人一定不会放过你们。哎呦喂，还是位大人物！哎呀，我好害怕呀！小朋友，哥在道上混这么些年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打架打输了，把自己爸爸和爷爷搬出来。哎，小瘪崽子！要不是我手受伤了，你觉得我会输吗？谁？来了个小妞，祖师奶，祖师奶都来了，我好害怕哦！你们把他给带来干什么？带他走啊！哎呀，还不知道祖师奶是啥味儿呢！哎，我家大哥，大哥，我挨揍了，大哥，有两下子呀！啊！哎！我。你不要过来啊！低点儿，还没好吗？写好了，看怎么样？明天我要看到你们标准的仪容仪表，头发不过耳，衣领不加沉，外加3000字检讨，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了。还有你们，是头发不过耳，衣领不沾尘，保证完成任务。保证完成任务。谢了，苏满清。叫祖师奶。祖师奶，苏曼青不好了，听说学校的纪实仪典被毁了，现在所有的专家教授都在校长办公室里，大发雷霆。院长让你赶紧去一趟。这些老古董肯定不会放过他的，快带我回去，把我爷爷请到学校来。
这可是苏院士当年留下的唯一一本孤本医典，里面记载了72种药方，108套针法，能救万千人性命的无价之宝，现在全都没了。院长，医学院的镇院之宝是从不外借的，究竟是谁借走的这一点？你倒说句话呀！借出去的，所有责任我来承担。阿明，都这个时候你怎么还替他说话啊？医典是他借出去的，现在烧成这样，他必须得负责。阿明，如果你不好意思说，那我去说。这医典……闭嘴！医典是我借的，你们别为难阿明。又是你！先是撞毁校史墙，后私闯禁地，现在连镇院之宝都被你给毁了。院长，这事你绝不能姑息。没错，这种学生开除学籍都是轻的。院长，今天你要是不严惩凶手，我们就联系全院的教授，立刻离职。惹了众怒，这回谁也救不了。大家放心，我一定会给大家一个交代。苏小姐，这医典为什么烧成这样？今天你要不给说法，我也保不了你啊。我不知道，但是我走的时候，医典还是完好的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这医典是自己烧起来的，还是说有人故意烧毁对医院最重要的东西，来陷害你这刚来的新生啊？真是笑话！医典是我借的，无论是谁烧毁的责任都在于我，我会一字不落的将医典里面的内容全部重新复刻下来。狂妄至极！既是医典博大精深，上承神农本草，下纳百家验方，光是附录的疑难杂症就有300多页。你一个刚入学的新手，能一字不差的复刻出来？你们不相信？没错，医术一方一字之差便可要人性命，除非你有过目不忘的本事，将整本医书倒背如流，否则根本不可能复刻出来。能不能复刻出来，你们看看不就知道了。阿明，拿笔来。阿明，你别被他骗了，他一个刚来的新生，怎么可能复刻出来苏院士的心血？按他说的做。听说这个医典里有苏院士亲手写了300多处眉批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复刻。若你真能一字不差的复刻出来，我当场辞了教授职位，跪地拜你为师。算我一个。若是你真能做到，我这辈子给你端茶倒水，绝无二话。这金疮药治法，还是当年老校长传承给我的。这针灸之法与医典上的也一模一样。若不是有着过目不忘的本事，怎能一字不落的复刻出来，甚至连自己都一分不差？除非这医典是他所做的，所以爸没认错人。苏曼青，他真的是我师祖？这怎么可能？这……医典已经写完了，现在你们可以履行刚刚的诺言。难不成我们真的要下跪拜他为师，给他端茶倒水？这本医典的技法晦涩难懂，就算寻常医者花费数十年光阴，也只能修会其中一种。正因如此，老校长怕我们急功近利，忽略根基，让我们各修一脉，所以我们根本没有办法去证明。没错，我们在座的所有人都没有看到过整本医典，谁能够给他证明他写的准确无误呢？我能替他证明。院长，难道你还要陪他演戏吗？济世医典我自有研读，论熟悉程度，有谁能比过我？我以医学院院长的身份做担保，苏小姐所写正是济世医典的内容。院长，你当真确定上面的内容一字不差，分毫未改？万一是他胡编乱造，贻误后人，这责任我们可担不起啊！对呀，确实不是分毫未改。我就知道你在说大话。不，分毫未改，是因为他将济世医典里边药理、药方缺少的部分补全了，有些地方还做了改进。什么？修改药方，补全药理？这医典晦涩艰深，就连我等苦心钻研数十载都未能尽数参透。你一个学生，若非天赋异禀，
怎能融汇到如此地步啊？没错，药性相克的药，少说有上百种组合，错一个字都有可能出人命。一点缺失的地方，只有老校长才知道，只有他来了，才知道苏曼青补全的到底是不是真的。阿尔刚从鬼门关捡回一条命，你们就让他来学校，这是想让他重新躺回病榻上吗？爷爷，那帮老古董冤枉祖师奶烧的1点，现在就在爸的办公室里兴师问罪呢。真是岂有此理！这群家伙竟敢对老师不敬！若不是老师当年开创了先河，他们怎么会有今日的成就？快点看！我看你是不敢让老校长过来揭穿你。师祖的1点传承100年，岂容你一个学生肆意更改？没有经过临床验证，没有经过权威认证，凭什么替代老祖宗留下来的心血和经验？没错，这个1点是学院的根基，毁了它，等于毁了整个学院的100年基业。没错，毁了学院的难道不是你们吗？有1点在手，照猫画虎画不明白。既然如此，这1点有或者没有，又有什么区别呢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医学研究从来就不是一成不变。这几日，我研习了近5年全球最顶尖的医学期刊，发现全球的医学水平早已更新迭代，只有华国的医学水平停滞不前。都是我的问题。爸爸一直想推进改革，但是还没实施就已经病倒了。我接手之后，一直找不到突破口，所以才拖到现在。你已经尽力了，革新靠一个人的努力是不够的。若是有些人固步自封，守着腐朽的思想，不愿意看世界的话，医学院迟早会被抛弃。放肆！你一个外人有什么资格对我们指手画脚？对，你是耳朵不好还是脑子转不过来？我说了，医学院需要新的医学技术，否则只有一个下场，那就是被时代抛弃。说得好！爸，校长，医学院积弊已久，我早就想改革了。校长，你来的正好。这个新生，他不仅毁了师祖的1点，还大言不惭地说能一字不差复刻出来，结果他自己私自篡改内容，简直是亵渎学术，罔顾校规。我们一致决定，必须严肃处理，以儆效尤。好，扶我过去看看。不对，错了，不对，全错了。苏曼青，你果然是胡编乱造，惹怒了校长，还不过来请罪？就是，原来我们的研究方向全是错的。尽管我拼命保护，这1点还是被敌人抢走了几页。这些年，我废寝忘食，绞尽脑汁的弥补，仍不得其法。现在我执念已了，我此生再无遗憾。不，安儿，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你好好养好身体，陪我一起重振医学院，将华国的医学推向世界之巅。好，我一定会努力，争取活着看到那天。校长，那烧毁1点的事，您就不再追究了？对呀，别说是1点，就是烧了整个医学院，你们都不该不尊重他，因为他是1点的著作者，是医学院的创始人，你们还不赶紧拜见师祖？师祖的后人，我是苏院士的曾孙。曾祖临终之前告诉我，让我找到他的徒子徒孙，重振华国医学院的辉煌。若是你们还有半分热血，不甘人后的傲骨，那就和我一起重振医学院。苏小姐不愧是师祖后代，我等心甘情愿拜入您的门下，跟随您一起重振医学院。谨遵老师教诲，重振医学院。穿越之事过于离奇，为了避免有心之人多加揣测，你们不能在外人面前提起我的身份。是。爸、爷，就是他烧了1点，嫁祸给苏曼青的。原来是你，毁坏校史墙的事情，我还没有和你算账，如今你倒是自己送上门来了。校史墙，怎么回事？爸，
她是苏家的私生女，却被养尊处优18年，亲生女儿被送到了乡下。上次您病重昏迷的时候，就是她破坏了孝史墙，嫁祸给苏小姐的。真是岂有此理！你怎么敢算计师祖的后人？说你为什么要烧毁学院的一田？哼，什么师祖的后人？依我看，你们李家的男人都被这个狐媚偷了魂了，才会个个对她言听计从。本少爷从来不打女人，实在是忍不了了。你到底擦了多少粉？脏死了！毁坏一点，造谣生事。从今天开始，你被学校开除了。还有，既然苏家从来没有把她当做亲生女儿看待过，那苏家跟医学院的合作，我看就没什么必要了。带下去。走。宋曼青，你给我等着！哦，对了，今天一定要想办法见到吴天明，要在苏小姐接手学院之前，想办法把学院财政的烂摊子给收拾干净。没想到苏曼青这个狐狸精真的把疑点复刻出来了，竟哄得阿明把医学院都送给他。阿明，你真的要把医学院送给苏曼青吗？啊，我自知自己的能力不足以带学院走向辉煌，与其勉强支撑，不如让有能力的人接手。李正明这个没用的东西，我守了他这么多年，就为了当上院长夫人，如今看来，我怕是要另寻出路了。爷，李正明的废物又来拉投资了。你是没看他那样，像个丧家之犬一样，被我给轰出去了。这下济世医学院可是彻底完蛋了。听说你那死对头李安国还被气到一病不起了。我只是让你给他个教训，谁让你自作聪明，断了他所有资金链的？孙子就是想给您出口恶气。李安国死了没有？哎，还没有。听说被一女学生给救了。不过，孙子不明白的是，您都恨了李安国60年了，他死了，不正合您心意吗？我是恨他，但是不能毁掉医学院，那是我苏老师毕生的心血。那咱这投资还给吗？你告诉李正明，医学院想要拿到投资，必须让李安国亲自来求我。安儿，我想引进这批顶级医疗设备给院里做研究。好啊，这事儿就叫正明来办吧。阿明，师祖，学生无能，龙头制药的吴天明已经截断了医学院的所有投资渠道，医学院已经没有财力再购买新的设备了，请师祖责罚。又是这个吴天明，他都恨了我60年了。当年的爆炸案之后，他就认定是我没有保护好您。您去世之后，他便垄断了医药市场，处处打压医学院，就为逼我低头认罪呀。天明，凭什么老师只教你还魂针法？明明我才是老师最有天赋、最得意的学生。老师把济世一点都传给了我，他最得意的学生明明是我。老师，闹够了。华国70%的救命药常年被外商垄断，普通百姓因为药价家破人亡的比比皆是。天明，老师希望你以后成为华国最大的制药商，和安儿一起携手并肩前进，将华国医疗带到一个新的巅峰。是，老师，我发誓定让华国每个病人都有药可医，有病可治。没想到当年跟在身后的小屁孩，如今已经成了制药企业的龙头老大。不过，你们加起来都上100岁的人了，怎么还都如此不稳重？哎，我说老师，分明是他欺负我在先，你可得替我讨回公道啊！行了，你先起来吧，这件事情我会解决的。明日你就去带我见见我们的老朋友。
吴管家，这是我从拍卖会高价拍下的，苏院士亲笔所铸的一点残页，烦请帮忙转告一下吴总，苏家想争取吴氏下一轮的投资。苏总，请稍等片刻，我现在就去通报。你吴家算什么？竟敢如此看不起我！快闭嘴吧！要不是你招惹李院士，咱们苏家和医学院的合作能丢吗？幸亏吴老爷子和医学院积怨已久，否则得罪了医学院，谁能投资咱们的医疗项目？爸，是苏曼青，是他勾引的李院长，这才把我赶出学院的。什么？原来如此，早知道就应该让那个野种病死在乡下。老爷说了，您送的礼物很满意。吴家明晚有一场医学交流会，我们老爷亲设了一道题，如果苏家能解出来，吴家可以无条件注资苏氏。哎呦，爸，你放心，我是医学院的高材生，这事包在我身上。不愧是我苏大强的女儿，不像你那个姐姐，简直是废物一个。师祖到了。我是济世医学院的李正明，已经跟吴总预约过了。抱歉，老爷说了，要来的人不是李安国校长，一概不见。你们别欺人太甚了。你去告诉吴天明，他老师来了，让他亲自来接。没错，就是苏老师的笔记。要是我不帮厉安国稳住医学院，您在天之灵会不会怨啊？吴总，济世学院的人来了，让他们等着。哎，爷爷，现在是李安国那老不死的有求于你，咱们不如晾一晾他们。老爷，不是李安国，来了个女学生，她还自称是您的老师，还说让您亲自下去迎接。放屁！爷爷的老师都是上个世纪的人了，套近乎也不编个像样点的，还让我爷爷亲自去迎接他。哎，他不怕折寿啊？哦，李安国这个老东西，自己不敢来见我，派个小丫头过来打发我。啊，我想起来了，听说李安国那老不死的把那什么医学院交给了一女学生打理，我想那个应该就是他。我已经给过他一次机会了，让他狗坐轿子的不识抬举，派个小丫头片子过来羞辱我，那就别怪我不念旧情了。爷，您打算怎么做？你去告诉他们，既然李安国撑不起医学院，那就由我们吴家接手。他如果不想让医学院倒闭的话，就赶紧准备好收购合同。是，我。师祖，红酒您喝不惯，还是喝口水吧。爸，祖师奶喝惯了家里的龙井，喝不惯你那个。祖师奶，我来伺候。来，祖师奶，尝尝这个。又被这臭小子装到了。那些阿猫阿狗谁放进来的？这小姐说她是来的贵宾，我们不敢怠慢。贵宾？你就是接管医学院的那个女学生吗？长得挺漂亮，可惜中汉不中用。不用，怎么是你出来迎接啊？你爷爷呢？叫你爷爷出来。我爷爷日理万机，哪有空迎接你们这些丧家之犬？由我出面，已经是给你面子了。这就是你们吴家的待客之道，让我们吃闭门羹也就算了，今天要是怠慢了苏小姐，爷爷定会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据我所知，她不过是一个刚从山里面出来的乡巴佬，
毫无背景，而我爷爷是制药集团的顶级财阀，又怎么会降尊于贵，迎接你这些小人？你就是天明的孙子，那你可知，你引以为傲的家族企业是靠我给的制药手册才走到今日，这如今倒是忘了本。哎呦，靠他，靠你！制药集团成立的时候，你还没出生呢。我们制药龙头企业能走到今日，靠的是我爷爷顶尖的医术和他的远见卓识。他凭一己之力，白手起家，将华国制药推向全世界。这份成就，岂是你三言两语就能替代的？哦，是吗？你爷爷居然这么厉害，怎么连自己孙子的隐疾都治不好呀？你们偌大一个家族，若是没有子嗣继承，你爷爷应该会很遗憾吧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中医望闻问切，只见患者，便能见微知著。你眼下暗沉，舌苔薄白，这可是典型的肾阳不足之象。看不出来，吴少爷原来那方面有问题啊！好歹是医药世家，怎么连自家人都医治不好啊？毕竟医者不能自医嘛。什么？你那个不行啊？怪不得你爷爷给你取名为无用呢，当真是没用的东西。嘿，你说我不行是吧？先让你看看我到底行不行。满口污言秽语，吴天明就是这么教你规矩的。师祖，想要动手的话，让天昊来就是了，何必脏了自己的事？是啊，祖师奶，不知道他脸上有多少细菌呢。那个废物怎么会在这儿？能参加今天这个学术交流会的，都是经过吴家层层筛选的。难道他认识吴天明？怎么可能？依我看，他就是故意来捣乱，不想让爸你拿到吴家的投资。你他妈敢打我！打你还需要分日子吗？吴少爷，你别动怒，小女不懂事，冒犯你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过来道歉！您是以什么身份来教训我？是苏总还是父亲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我早就和您断绝关系了吧？姐姐，你要这样说的话，可就伤父亲的心了。你要是乖乖按照父亲的话去做，兴许父亲还能收你回苏家。毕竟我听说医学院都快倒闭了，姐姐应该无处可去了。医学院的事儿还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来操心。不用，劝你赶紧给苏小姐道歉，否则一会儿你爷爷来了，知道你如此怠慢，定饶不了你。道歉，该下跪道歉的是你们三个，两条舔着女人的哈巴狗，得罪我们还查投资我。告诉你们家那个老不死的，我们吴氏只收购，不投资。让我跪下道歉，你消受得起吗？别说是你了，就是你爷爷来了，也得卑躬屈膝的双手给我递上注资合同。吴老什么身份？能见他一面都祖坟冒青烟了，还卑躬屈膝的把合同递上，真是初生牛犊啊，不怕虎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吴老每年设置的题目都是通天路，只要能解，金山银山都答应你。这么多的公司啊，都想靠着翻身呢。好难啊，多少顶级的医学专家都没有人能解出来，吴老出的题简直就是天书。苏家是交了个好女儿啊，他竟然敢当众侮辱我爷爷！逆女！哈，不过正如他刚刚所说，他早就被我逐出我的家门了。现在我们是真诚的来求投资的。行了，既然你们都想舔着脸见我爷爷，都想从吴氏的口袋里边掏钱，那就按照吴家的规矩。来人，去请爷爷出题。苏老师当年被敌人抢走的一点残业，没想到兜兜转转这么多年，还是回到了我的手里。
那个臭小子走运呐！老爷，您是说少爷的隐疾有的治了？没错，药方就在这里面。这些药材我们吴家找到并不难，但是其中需要一位开花的血莲。血莲开花千年难遇啊，医典上也没有详细的说明让血莲开花的方法，这如何是好啊？老爷，少爷提醒您该出题了。去，把我们库房唯一的血莲拿出来。是。这是一株血莲，整个华国仅此一株。规矩很简单，在场的各位，谁能让它当场开花，我吴家的投资就给谁。血莲100年发芽，1000年成株，开花条件至今是个谜。要我们让血莲开花，这根本就是在刁难我们。听说从没有人真正见过它开花，就连本体我也是第一次见。这么玄乎，祖师奶，你有把握吗？就这天明也是越活越回去了，这都拿出来考。姐姐，你从穷山沟里出来，什么奇花异草和药理不懂也是人之常情，但不懂装懂可就不太好了。要说真才实学，还得看我女儿苏小薇的，不就是让这血莲开花吗？女儿，给他们看看你的本事。这血莲的特性我恰巧研究过，某些人装模作样的，可糊弄不了吴大少爷。聒噪！废话这么多，到底谁先来？我先。血莲属相极阴，得用至刚至阳的药材催发它。苏小姐这手法专业啊！听说啊，她可是1年级第1，考进医学院的，说不定啊，真能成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快看，血莲有反应了！哎呀，成了！我就说我女儿是天才。药性太猛，过犹不及。怎么会这样？天哪，怎么蔫了？完了完了，这下苏家闯大祸了，他竟然把吴家的宝贝给毁了！你到底干了什么？你知不知道这株血莲价值千金？你们苏家赔得起吗？不是，怎么会这样？师祖，我看他选用的都是符合催发植物的药材，怎么还会这样？血莲性阴，若用大阳之物强催，就如同给垂死之人灌烈酒，阳盛极衰，适得其反。听不懂，但是感觉好厉害呀！无妨，以后这些事情再慢慢教你们。祖师奶，他摸我了耶！你装什么高深莫测？你要有这本事，那你把他救活。你是想我接手之后好顺利甩锅了吗？我看你是不敢。我本来不想和你们这些小辈论个高低，但今天我心情好，那便陪你们玩玩。阿浩，你上。我？师祖，要不还是让我来吧。阿浩他对这些一窍不通。让你去你就去。苏曼青，你别装神弄鬼，要实在不行就赶紧放弃吧。祖师奶，太多人看着我，我不好意思啊。所有人都转过去。废物！你怎么那么听话？让你转你就转。我也不知道，好像他一说话，我的脚都不听使唤了，只想听他的。好吧，大家都转过来吧。啊！你们医学院派一个废物出场，怎么可能会让血莲开花？啊，快看！
啊，开花了！这怎么可能？师祖，要不还是让我来吧。阿浩他对这些一窍不通。让你去你就去。苏曼青，你别装神弄鬼，要实在不行就赶紧放弃吧。祖师奶，太多人看着我，我不好意思啊。所有人都转过去。废物！你怎么那么听话？让你转你就转。我也不知道，好像他一说话，我的脚都不听使唤了，只想听他的。好了，大家都转过来吧。啊！你们医学院派一个废物出来，怎么可能会让血莲开花？啊，快看！啊，开花了！这怎么可能？这么像苏老师的，不可能。苏老师已经去世60多年了，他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呢？花开了，花开了！少爷的眼睛有的治了，无家后继有人了。我看到了，赶紧带我去看看这位奇人。哎，真的开花了！我竟然在有生之年能看到血莲开花，神迹，简直是医学神迹啊！李大少，你到底是用了什么神药？天机不可泄露，诸位都是行家，不妨猜猜看呢？这什么药材？色味骚。我自小就跟我爷爷学习认识药材，为什么我没见过？这么像苏老师的，不可能。苏老师已经去世60多年了，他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呢？花开了，花开了！少爷的眼睛有的治了，无家后继有人了。我看到了，赶紧带我去看看这位奇人。哎，真的开花了！我竟然在有生之年能看到血莲开花，神迹，简直是医学神迹啊！李大少，你到底是用了什么神药？天机不可泄露，诸位都是行家，不妨猜猜看呢？这什么药材？色味骚。我自小就跟我爷爷学习认识药材，为什么我没见过？什么药材？那是小爷我的童子尿，还是新鲜热乎的。童子尿怎么样，吴大少，味儿够正吧？这是尿！你居然敢用尿来玷污这价值连城的血莲！尿！天啊，竟然是用尿浇的！我要早知道这么简单，我自己喝3缸水，我自己上了。师祖，这什么原因？尿怎么能催开血莲呢？血莲性至阴至寒，寻常阳刚药材只会加速其枯萎，而童子尿蕴含纯阳生机，而且只有心思至纯至净之人所出，才能成功，否则只是浑水一滩，毫无作用。你们都听到了吧？只有本少爷的尿才管用。祖师爷，你刚刚是不是想说我傻？吴少爷，花已经开了，还不赶紧把你的爷爷给请出来？全完了，苏氏的头丝泡汤了。苏曼青，凭什么？
凭什么你一个从山里爬出来的野种，能让李家祖孙3代都把你当祖宗供着？凭什么你随口胡诌的歪理，都能让你这破话为你而开？明明我才是苏家名正言顺的大小姐。吴大少，就算这花开了又怎样？这沾了人尿的东西还能入药吗？到时候传出去，说吴家用人尿制药，岂不让整个吴家在医学界沦为笑柄？对，这种东西怎么能入药？我吴家制药声誉100年，向来是以人为本的，绝对不会为了利益让这不合格的药品流入市场。我现在就当着大家的面毁了它。我劝你最好不要，否则你会后悔的。有什么后悔？我吴家奇珍异药多的是，不差这一株，现在就毁了它！住手！住手！这就是吴老爷子，吴氏制药的掌舵人。听说啊，他和医学院的院长可不对付呢。这下事情闹大了，医学院那帮人这下要遭殃了。爷，你来的正好。这雪莲居然被李天豪那小子用尿给玷污了，我就把他给砸了，以免他毁了我们吴家制药的名声。混账！玷污！也知道你砸的是什么吗？不就是株雪莲吗？砸了就砸了，我们吴家奇珍异宝多的是，都比这值钱。你这个蠢货！你知不知道你的不举之政，全指望着它开花入药，现在你把它毁了。吴家9代单传，如何面对列祖列宗啊？爷，你说什么？爷爷，这不可能啊！爷爷，不就是一株花吗？砸了就砸了，我们吴家家大业大，再找一株不就行了吗？花点钱总能找到的。此花100年难遇，1000年难开。我告诉你，这个花国仅此一株。你告诉我，去哪儿找？拿什么找？怎么会这样？都怪你！要不是你怂恿我砸，我怎么会毁了那雪莲？明明是你自己冲动，怎么能怪我？要怪就怪苏曼青。哦，是我让你砸的吗？苏小姐，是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给你磕2个。您既然能让雪莲开花，您一定能让雪莲活过来吧？哎，你们不是想要我们的投资吗？这样，您只要让雪莲活过来，无论什么条件，吴氏都答应啊。毁花容易，救花难。这是你自己种的因，这个果你就得自己承受。老师，老师，你看我找到了7叶香兰。不错，眼力见长。不过这采药如待人，你急于求成，伤了它的根本，这药效也就大打折扣了。记住，世间万物一草一木皆有因果，你如何待它，它便如何回应你。天明，你怎么突然之间这么老了？苏老师，那个跺一跺脚就能让华国医药界镇3镇的吴天明居然给他跪下了，还管他叫老师，这什么情况啊？老师？怎么可能？他分明就是从山里出来的乡巴佬，为什么所有人都围着他转？
爷爷，都怪我毁了那血莲，要不然也不用为了我给这么一个小辈下跪啊！孙子不孝，哎，您快起来啊！天明，你可知错？吴老给他下跪已经是天方夜谭了，他居然敢质问吴老知不知错？他以为他是谁呀？居然蹬鼻子上脸！吴老为了他孙子，他真的是豁出去了。孽障，还不快给你祖师奶跪下道歉！跪下！哎呀，苏满清，你别太过分了！吴用这病就算不治，我也不允许你这么羞辱我爷爷！快起来！闭嘴！苏老师，学生知道错了，学生错在放纵子孙，败坏家风。你放心，我以后一定严加管教。天明，你若还不知道自己错在哪，那就好好跪着，想清楚之后再来找我。苏老师，苏老师，你跪了，起来吧！使命难违，老师让我跪着想清楚，我绝不能站起来，谁也别扶我。吴老，苏满清是我亲女儿，现在题也解了，你看给我们投资那个事儿，是不是还可以再继续啊？是吧？自今日起，吴氏集团和所有关联企业断绝和苏家的一切商业往来。在座诸位，谁敢再跟苏氏合作，就是跟我吴天明为敌。是吴老，是吴老。爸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我可是苏家大小姐，我不想破产。哎呀，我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哈哈哈哈哈！你个糟老头子，你也有今天！我叫你与我作对，痛快！哈哈哈哈哈！老杜钱，如果你不把老师藏在家里，我能冒犯老师吗？祖师奶，师祖。是啊，爷，您怎么能叫他老师呢？您大他好几轮呢！闭嘴！我认错谁都不可能认错我的老师。我告诉你，他就是如假包换你的祖师奶。跪了一天，想清楚自己错在哪儿了吗？想清楚了。我不该截断医学院的所有投资渠道，更不该和李安国斗嘴，违背了当初和老师的诺言。既已知错，那你应该知道规矩。是。黑老师，这流程我熟，让我来。哈哈哈哈哈！慢着。念在你年事已高，允许你负债子偿。既然儿子不在这儿，那就由孙子代替吧。什么？让我替啊？我……哎，吴大少不是自诩孝子贤孙吗？怎么替老爷子挨个罚你都不愿意啊？这吴家以后的家产可都是由你继承的，你要是不愿意，我可乐意代劳。不过这以后家产就没你的份儿了。爷爷，哎，谁说我不愿意？爷，我愿意。好孩子，好孩子。老师，我这孙子以前出言不逊，得罪了您，您今天尽管惩罚，不要顾及我。不过打了他，不能再打我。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伸手，伸手！祖师奶，以后有这种活，记得都找我。我已经熟能生巧了，打哪儿最疼，最清楚不过了。哎，这小子竟敢认我的死对头当贼，你当我死了吗？老师，这是学生为您准备的回馈礼。另外，给医学院的投资我已经转入你名下了，请您查收。师祖，是最新的医疗设备。
天明有心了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爷爷，你不是说这批医疗设备价值3个亿吗？你这么随便送人了？老师不是别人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祖师奶的话就是爷爷的话，你要绞尽脑汁讨你祖师奶的欢心，被这那小子比下去，听到没有？老师啊，您什么时候跟学生回去？我说啊，老师在我这住的好好的，跟你回去干嘛？老师在我这住的好好的，跟你回去干嘛？哎呀，你这个老家伙！哎，医学院被你搞得乌烟瘴气，财务是一塌糊涂，我还要给你擦屁股，老师跟着你能过好日子吗？你胡扯！好你才胡扯！你们2个都老大不小的人了，也不怕让小辈看笑话。吴佑，你过来。这是祖师奶给你的见面礼。谢谢祖师奶。我都伺候你这么久了，怎么我什么都没有啊？这是我用改进的药方出的新药，不过没有临床实验。你要是害怕的话，我相信祖师奶。你如果想要的话，明天我也给你一个。我没有，我不需要，我好的很。我好的很。喂，1点已经到手了，明天帮我挂在拍卖会上。你在这干什么？你在这干什么？哦，桌子上有需要您签字的文件，我放桌上了。清河，有人质疑你作为沈彦州大师唯一的孙女，第一首出道曲就霸榜，靠的是爷爷的资源，对此你有什么回应吗？沈老退圈多年，外界传闻他病重在床，这个消息是否属实呢？无可奉告。爷爷的初恋找到没有？仅凭一封70年代的书信，线索实在有点少。他是爷爷在世上唯一的执念，掘地3尺也要找到他。是。小小姐，这是华夏珍宝行拍卖会上有一份苏院士1点的手稿，你看这字迹，是不是和情书上的一模一样？联系拍卖行，无论现场拍卖多少，我都出3倍价格，但是我要和卖家现场交易。是。小小姐，拍卖行发过来的交易地址就在这儿。东西呢？小朋友，你家大人呢？这么重要的东西可不能随便给你呢。小小姐姐是拍下1点的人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是我有眼无珠。这就是那件拍品。这1点是谁写的？是我母亲写的。这1点可是耗费了她一辈子的心血。没错了，你母亲就是我要找的人。什么意思？你母亲当年写过情书给我爷爷，字迹一模一样。现在我爷爷病重，想再见他最后一面。看他的打扮，一定出身大户人家。不过苏曼青怎么会认识这样的大人物？我母亲已经去世很多年了，恐怕不能跟你爷爷见面了。什么？我母亲也时常惦记起你爷爷这位故人，所以思念成疾，前几年就去世了。没想到老爷找了这么久，现在一找到，就1阳2个了。看来爷爷的心愿没办法实现了。既然你是爷爷初恋的后代，那沈家是绝不会亏待你的。如果你有需要帮忙的地方，沈家无有不应。我还真有件事情想找沈小姐帮忙。这家医学院是我母亲的遗产，当年也是为了给她看病，所以才迫不得已给她抵押出去。现在我想把它赎回来，完成我母亲的遗志。我懂你，你去
找到医学院的地契，把它赎回来。从今天起，这位小姐就是医学院的新主人。与其百般讨好李正云这个木头当院长夫人，倒不如我自己当校长。哎，老师吃我的，我这个甜，我这个甜，我这个甜，哎呀，吃老师吃我的，哎，我这个我都吃了，给我都吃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撑呢？是给你吃的吗？哎呀，怎么这么撑呢？疼！师祖，不好了！陈嫣然拿到医学院地契，现在带着挖掘机要强行拆迁了。啊！你说什么？爸！爷爷！爸！这的东西，天塌下来由我和老师顶着，你找啥急呢？可是医学院的地契不是放在爸那里吗？怎么会在陈嫣然的手上？当时医学院经济紧张，我就把地契拿去抵押了。今天要去赎回来的时候，发现已经被他抢先一步了。哎呀，都怪我！当时师祖明明提醒过我，他有问题的。算了，现在说这些也于事无补。天明，你留下来照顾安安。小浩、阿明，跟我走。老师，大家不能不带我，你这样去玻璃擦屁股危险。老师，哎呀，你老不死的！都给我听好了！1个小时之内，我要让整个医学院从人到户都给我听得干干净净。陈秘书，带这些人你要干什么？从现在开始，我就不是陈秘书，我是这家医学院的新校长。我现在就要把我拆了重建。医学院的校长，我们只认苏曼青，你是什么东西？没错，我们只认苏校长。好啊，你们如果谁不同意，现在就可以走。那不可能，除非你从我俩身上踏过去。对。给脸不要脸的东西，都给我赶出去！在医学院还轮不到你来撒野。苏校长，苏校长，你们先下去安抚一下学生，这里我来处理。是。苏曼青，你看清楚了，现在这家医学院地契在我手上，你们属于非法闯入，知道吗？陈嫣然，我自认为待你不薄，你为什么这么做？待我不薄，我无怨无悔的赔了你15万。可是你呢？你连看都不看我一眼。直到苏曼青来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啊？还是说，你们2个早就有了一腿，在这跟我暗度陈仓了是吗？你可以说我，但是不能污蔑师祖。你为什么待在阿明身边？你自己心里应该很清楚。没错，我就是为了权，为了钱，那又能怎么样？我现在已经攀附上了沈家，根本就不用低三下四的求你。今天我就把你们引以为傲的这个医学院给拆了，我看你们能怎么样！来人，给我拆了！把挖机开过来，给我拆！祖师奶，再给我演示一遍112鸟呗。哼，陈嫣然，看到了吧？得罪了我祖师奶，你可摊上大麻烦了。我倒要看看，是谁敢动我沈家护着的人。我们凭地契收房，天经地义，你们凭什么鸠占鹊巢？现在滚！沈家还能留你们一丝体面？祖师奶，这小女娃看着年纪不大，气性都还不小。你难道不知道地契已经没有任何法律效益了吗？在我接管这家医学院的时候，我已经把地契全部换成房产证了。你现在手里面的不过是一张废纸罢了。废纸了？怎么可能？她年纪小不懂事儿，怎么你还不懂？我才不是小孩子，我已经是大人了。你可知我爷爷沈彦州可是华国首富，得罪沈家，你可知有什么后果？沈彦州，那个华语乐坛的歌神，我可是他粉丝啊！师祖，沈家我们确实得罪不起，要不然还是放尊重点吧。沈彦州，是你爷爷，他还活着？你敢诅咒我爷爷？不知死活的丫头！你看不出来谁才是丫头吗？
简直倒反天罡！你告诉我，沈延州他现在在哪儿？他现在在哪儿？你弄疼我了！爸，我第一次见祖师奶这么失态，那个沈延州到底是他谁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不好意思，是我刚刚失态了。你能带我去见你爷爷吗？你认识我爷爷？不止认识，还是故人。芳草碧连天。问君此去几时还？来时莫太晚。小曼同志，我沈延州发誓，此生非你不娶。我走了。延州。我会等你回来的，活着回来，我等你。保证完成任务。山河定，此生许；山河不定，难相见。此生不许第二人。这是我和他的约定。你怎么知道这句话？这分明是我爷爷的初恋写给他的。你敢诅咒我爷爷？不知死活的丫头！你看不出来谁才是丫头吗？简直倒反天罡！你告诉我，沈延州他现在在哪儿？他现在在哪儿？你弄疼我了！爸，我第一次见祖师奶这么失态，那个沈延州到底是他谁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不好意思，是我刚刚失态了。你能带我去见你爷爷吗？你认识我爷爷？不止认识，还是故人。芳草碧连天。问君此去几时还？来时莫太晚。小曼同志，我沈延州发誓，此生非你不娶。我走了。延州。我会等你回来的，活着回来，我等你。保证完成任务。山河定，此生许；山河不定，难相见。此生不许第二人。这是我和他的约定。你怎么知道这句话？这分明是我爷爷的初恋写给他的。沈小姐，你别听他胡说八道。我看他就是想拖延时间，趁着老爷子还没醒，乱攀关系，然后不让我们拆这里。那你能说出情书里面别的内容吗？我母亲很早就去世了，我并不知道里面的内容。母亲分明还活着，学校档案上写的清清楚楚。没想到你竟然为了攀附沈家，不惜诅咒自己的家人！你敢骗我！
所以拍卖会上的一点也不是你母亲写的。疑点？这是师祖复刻的疑点，怎么会在你们手上？这是我从拍卖会上拍下来的，如今看来，他从你们这里是偷来的。不是的，史小姐，你听我解释，这些都是误会。来人，送他去国安局，偷盗诈骗，告诉师婶，我要让他牢底坐穿。阿明，阿明，你救救我！看在我们15年的份上，你救救我！阿明，救救我！阿明，救救我！别碰我！对不起啊，苏小姐，我为刚刚无礼的事情向您道歉，但我恳求您去见一下我爷爷，他吊着一口气，就为了能死前再见你一面。好。这封情书，我爷爷一直留在身边，从不让人碰。我也是在他病倒之后才发现的。当年我等了他很久很久，但是他一直没有回来，直到医学院出了事情。当年爷爷在战场上受了重伤，好不容易9死1生回来，就一直在打探你的消息。别人都说你死了，爷爷他不肯相信，整整60年，他都一直在找你，直到现在都终身未娶。那你别误会，我爷爷曾经跟他是战友。7年前，我爷爷和父母因为车祸而死，我是因为被妈妈抱在怀里才免于一难。沈爷爷看我可怜，这才收养了我。好孩子，一个人长大，你很害怕吧？我不害怕，有沈爷爷陪着我。沈爷爷说过，他会一直陪着我的。沈彦昭，你又骗人！爷爷，小曼，我是在梦里吧？不是，没有，你没有做梦。彦昭，我来赴约了，我会救好你的，你等我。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妈妈，我虽然不知道为什么你还跟年轻时候一样，但是我老了，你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我希望你的余生能找到自己想要的幸福。妈妈，我能不能再和你合唱最后一曲？好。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晚风拂人笛声残，夕阳山山。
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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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爷爷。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妈妈，我虽然不知道为什么你还跟年轻时候一样，但是我老了，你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我希望你的余生能找到自己想要的幸福。妈妈，我能不能再和你合唱最后一曲？好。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晚风拂人笛声残，夕阳山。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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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！我们医学院又被评为全世界医疗水平最顶尖的模范学校，爷爷知道肯定开心坏了。他和吴家老爷子早就按耐不住了，已经带着清河开好了包房，等我们过去庆祝。对，医学院总算是走上正轨了，我也打算退休了。阿浩，往后我要退休了，以后医学院就交给你了。退休？别啊，祖师奶！不好意思啊。沈彦舟，是你吗？我们认识吗？这个女生是谁？为什么我感觉这么熟悉？你听的什么呀？耶！我们医学院又被评为全世界医疗水平最顶尖的模范学校，爷爷知道肯定开心坏了。他和吴家老爷子早就按耐不住了，已经带着清河开好了包房，等我们过去庆祝。对，医学院总算是走上正轨了，我也打算退休了。阿浩，往后我要退休了，以后医学院就交给你了。退休？别啊，祖师奶！不好意思啊。沈彦舟，是你吗？我们认识吗？这个女生是谁？为什么我感觉这么熟悉？你听的什么呀？